天系统实际上它是一个多学科的这样一个系统的工程，应该说，学习哪方面的知识，哪方面的这个优秀人才，我们都需要。那么载人登月，其实在我们的国家，我们也都在开展相应的，我们叫预先研究，就是各种工程技术、科学研究的一些积累的研究工作都在开展。应该在不远的未来，我们中国的宇航员也会登上月球。我学的电子信息工程，所以说我想以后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希望我也能够参与到北斗这样的伟大事业。科学是无国界的，但是科学家是有国界的，所以说作为一名中国人，如果以后要成为一名中国科学家的话，自己是一定要爱国的，为国家做贡献的。因为我本人是学机械工程的，然后看到了谢总设计师在北斗工程中取得这么大的成就，然后也希望个人的发展能够与国家的发展能够紧密结合，为日后能够为国家的航天事业做出更多贡献，作为一名中国人。